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美国职棒大联盟洛杉矶道奇队的日籍超级巨星大谷翔平遭到他的随行翻译水原一平非法挪用相当台币5.5亿元的私人财产，来偿还水原长期投注运动博彩所欠下的庞大债务。案情最近曝光之后呢，震撼了全世界的球迷。Mr. Mitsuhara used and abused that position of trust in order to plunder Mr. Otani's bank account to the tune of over $16 million. And Mr. Mitsuhara did all this to feed his insatiable appetite for illegal sports. 水原签赌案只不过是近几年来职业运动跟运彩有关的丑闻当中最引人注目的一个。不只是棒球，从美国职业篮球 NBA 到英国足球超级联赛，其实都有闹出球员玩运彩的不良事件。而吊诡的是，各大运动联盟又跟运彩业者积极合作，鼓励球迷下注。这集呢，就来看看全球体坛还发生哪一些类似事件，为什么运彩会发展的这么快，成为各大运动联盟的合作伙伴，还有丑闻接连发生，各联盟又如何因应呢？美国检方指控，从日本到美国打球的大谷不会说英文，因此道奇队聘请水原一平担任翻译，但水原滥用职权以及大谷对他的信任。在2018年帮大谷翔平设立银行账号之后，从2021年开始，至少24次向银行假冒大谷的身份，前后挪用将近1700万美元。之所以偷大谷的钱，是因为水原投注运彩，总共亏了超过4000万美金，大约13亿台币，实在还不出来。Over time, Mr. Mitsuhara's bets became more and more frequent. And over time, Mr. Mitsuhara's bets became larger and larger in amounts. 案情曝光之后，水原投案自首，并跟检方达成认罪协议，预计法院将会在几个月内给出最终判决。那除了要赔偿大谷的全额损失之外，还可能吃上好几年的牢饭。Mr. Otani is considered a victim in this case. There is no evidence to indicate that Mr. Otani authorized the over $16 million of transfers from his account to the bookmakers. 差不多在水原签赌案爆发的同一时间，NBA 多伦多暴龙队的球员波特也被查出涉赌。官方调查之后发现，他做错了3件事：一是多次对 NBA 球赛下注；二是上场前将自己的身体状况透露给即将下注的赌客，大幅增加赌客下注赢钱的几率；三是为了让赌客赢钱，改变自己在场上的表现。简单来说，就是打假球。那现在运彩的玩法呢，不只可以赌谁赢谁输，还可以针对谁得了几分、犯规几次等等特定球员的特定数据来下注。今年3月的一场比赛，业者就发现下注赌波特表现不如预期的赌金异常暴增到8万美金，而波特那场比赛不但没有得分，也以生病不舒服为由提前离场，等于是保证这些赌客一定会赢。而如果按赔率来算，业者要赔整整110万美金。但因为平常赌这种项目的赌金不会那么多，业者感觉有诈才会向联盟举发，而最终查出来也真的是内神通外鬼，波特已经被 NBA 联盟判处终身禁赛。近2年，在职业足球界也找得到类似案例。备受球迷期待的意大利新生代中场球员托纳利，因为多次下注意大利甲级联赛的比赛，2023年遭到全球禁赛10个月的处分。入选英格兰国家队的前锋托尼，也因为违规签赌200多次，在2023年被判处禁赛8个月。他们2人赌的都是联盟中其他球队的比赛，不是自己上场的比赛，也没有透露内幕消息给赌客，所以罚则相对比较轻。就在运彩威胁到比赛公平性和球迷信任感的同时，各大运动联盟却是积极拥抱运彩。这个球季，英超足球联盟前20名队伍中有7支队伍的制服胸口就大大印上运彩赞助商的品牌。如果你跟我一样喜欢看 NBA， 应该也有发现，近年来经常看到运彩业者的广告。据估计 ，NBA 在2023到2024球季的运彩相关营收将会达到1.67亿美金，比上一个球季成长
涨11%。而最近呢 ，NBA 更宣布官方 APP 将来会整合博弈功能，未来球迷可以边看比赛边下注。换句话说呢，联盟希望吸引更多球迷，不只投入感情，更投入更多金钱。过去因为曾经发生球员放水打假球的事件，美国的职业运动联盟总是希望跟赌博划清界限。1992年，国会通过《职业及业余运动保护法》，除了赌城拉斯维加斯等少数地区之外，全面禁止运动博弈。然而，地下赌盘实在太兴盛，加上合法化之后，可以替地方政府大大增加税收财源，所以先是纽泽西州公投通过开放运动博弈，后来2018年最高法院更通过关键判决，交由各州自行决定是否开放运彩。结果到现在，全美50州已经有38州选择开放。另外，在网络、手机转播科技和数据分析的崛起之下呢，从球队输赢到球员表现，通通可以赌，而且只要掏出手机，在运彩 App 上面点几下，就可以在云端完成下注，比以前还要拿现金交给组头轻松太多了。这些都让运动博弈在5年内快速发展。美国赌博协会统计，2023年全美运彩业总营收达到将近110亿美金，比前一年大涨44.5%，创下史上最高纪录。运彩合法化对下注球迷来说，看比赛不只是欣赏竞技和支持球队，更可能赚钱，动机更加强烈。对联盟来说，增加博彩赞助商多了一条营收管道；对州和地方政府来说，也多了一项税收来源。看似是3赢的局面，但越来越多的乱象却暗示负面冲击随时可能失控。NBA 波士顿塞尔提克队的明星前锋塔特姆就说，运彩已经成为职业篮球一部分。现在在场上，随时可以听到场边球迷喊“再投1颗3分，再抢1颗篮板，拜托半场前要拿25分”。这都是因为他们不希望输钱。从前没有开放博弈的时候呢，球迷只希望赢球，但现在要是害他们输钱，就算最后赢了，球迷也会在现场或网络上谩骂，对球员和球队又多了一份压力。那前面提到放水操弄比赛的 NBA 球员波特本身是板凳末端的球员，收入不多，前途也不明朗。可以想象，相较于努力在联盟闯出一片天，打假球带来的潜在收入或许会让他难以抗拒。但收入高也未必能抵抗赌博的诱惑。水源曾经透露，道奇队给他的年薪高达30到50万美金，相当900多到1600多万台币，但他却沉迷运彩，越陷越深。而刚刚提到的意大利和英国足球员也都坦诚有赌博成瘾的问题。另一方面，美国各州陆续开放运彩的这几年来，有研究指出，在地方和全国层级，民众赌博成瘾的相关社会问题增加了。在开放运彩时间更长的欧洲国家，负面效应呢则是更明显。例如，英国博弈委员会的研究指出，有高达55000名11到16岁的未成年人属于问题赌徒，也就是赌博已经干扰或损害自我人生目标或人际关系发展。不止如此，如果球迷不相信场上的比赛是干净的，不相信球员都在全力求胜，不相信裁判没有受到金钱的影响，那整个职业运动的商业模式将会崩溃。英国足协去年决定，从2026到2027年球季开始，禁止让运彩赞助商品牌出现在球衣胸前最明显的位置上，博彩业者只能购买球衣袖子以及球场周边围栏的广告版位，希望能够稍稍遏制赌博的风气。那根据 ESPN 报道，在水源和波特签赌案爆发之后，除了 NBA 祭出终身禁赛的严格惩罚之外，美国4大职业运动联盟的高层已经开始跟运动博彩业者沟通，希望呢限制可以下注的项目种类，以及是否要设定下注的金额上限。在波特案例中 ，NBA 认为就是因为业者开放大量投注这一个还没有闯出名号的球员，极高的赔率和潜在利益，让赌客和球员私下勾结，而其他联盟也担心类似情况发生。不过呢，各联盟并没有要禁止博彩，只是希望在更完善规范之下，可以兼顾商业利益、比赛的纯洁性、精彩度和吸引力。亡羊补牢会让运动产业更健全吗？有待时间来证明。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
上一集有谈美国大学的示威潮，有人留言问说，川普有没有对这波学生抗议浪潮表示什么意见？他对以巴冲突采取什么立场呢？问题蛮好的哦。影片里没有提到川普个人的立场啦，但是有说共和党基本上会批评执政的民主党不够保护犹太人，放任反犹主义兴起。那川普呢，基本立场也差不多啦。他在5月初就说，警察进入纽约和加州等地的大学校园，强力镇压是好事，是很美的景象。这一些抗议作乱的左派极端分子必须要加以阻止。那他也利用这个机会呢，批评民主党政府双标，对那些在2021年1月6号闯进美国国会抗议大选不公平的示威者就严厉处分。但现在呢，在校园里霸占大楼、破坏公物，造成其他人受伤的示威者，可能就会轻轻放下。他说：“难怪人民对美国司法体系已经失去信心了。”所以可以看到，校园示威潮已经被高度政治化了，两边都利用这个机会进行政治攻防，希望来影响中间选民的投票意向。同时呢，如果你对今天的影片有任何想法，想听看我们的意见呢，请用汉语跟你说这个 hashtag 来留言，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应哦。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频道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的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如果呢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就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喽。